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刘四姐。来到防城港已经是接近2个月了。防城港的房价呢，我也让朋友们看了不少了，基本上都是新房，二手房呢也看了1、2个啊。这个防城港的房价也是起伏不定啊，涨涨跌跌，跌跌涨涨的啊。到底现在这个房价是怎么样了呢？咱们今天呢去看一处新房，而且是海景房。18、19年的时候呢，这个房价应该是在7000多块钱。看看现在多少钱了啊？看一下这个无敌海景房。那一进门呢，右手还是一个厨房，这个厨房很大啊。这个142平啊，这个是一个餐厅了哈。这也是送了一个阳台。这是客厅，这客厅呢也比较大。这是多大的房子？142的，是4个房间，2个洗手间，这也是一个房间。这是主卧了哈。主卧就是在这躺着就可以看海了，确实是。哇，其实是退潮涨潮，它涨到这个路边来的。你看好多人去那里挖楼房了，咱们在电梯里面看见了挖。对，是啊，这个视野不错哈。躺在床上就可以看大海，这个房子视野不错哈。这个是一个次卧哈，这是个客厅。客厅呢就有一个大阳台，6米超大阳台。是吧？6米的。这个阳台呢非常宽啊。它这个阳台呢是赠送的啊。它这个阳台，我们青岛比山东那个阳台要宽很多，看见没有？2米的。它这个阳台真的很宽，然后这样呢是6米。这6米、2米属于12个平方。赠送12个平方，这是。这个房子不错。这个房子多少钱？这个均价在7000。均价7000左右哈。这个楼层应该是很好的，我觉得可能也就7000了。9米的一个超大客厅。这个对，这个有很多业主呢是把这堵墙打开，这个客厅呢就变得非常的敞亮了哈。9米的景观阳台。这是装修的效果。这里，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改造。把这窗都砸了是吗？对，把这些全部拆掉，然后就是9米大的一个超大厅。基本上达到它是90多平米的超大横丁大平层的概念。你在防城港在客厅里面坐着看海的，只有这个小区。真不错哈。躺着能看海的也只有这个小区。躺着能看海的哈。你在厨房做饭也能看。在厨房做饭也能看。对，厨房里每个角落都能看到。这是24年交的房哈。对，楼王。这属于楼王。对。小区绿化还可以哈。中庭还有水系拱桥。中庭都有。还有水系吗？水系的话，夏天放水系那个。这青草的香味儿太浓了。对，它刚打完草，这个青草的清香味儿哈，我也特喜欢这个味道。看看这样的景观这么就是蓝天白云。那没水就不过去了。防城港的房价最高的时候看海的7、8千现在呢也让朋友们看了，一般都在6000左右啊。咱再说说这个二手房。昨天呢我去寄东西那边有2个大姐在那聊天说她昨天去收了房，是在19年买的房子，但是一直没过来，是她女儿给买的，一直没过来收房，刚收19年买的，到现在才收房。她当时买的时候是7000多块钱，现在呢跌了不少。那一位呢，他说他昨天刚买了房，他买的是二手房，他捡了个大便宜，
90多平方啊，一共才花了21万。他说才2000多一平方。当时呢，他说这个房价呢应该是5000多啊，现在他花了这个2000多一点点，也就是说这个房价呢现在跌到一半还多了。再说说这个租房啊，这个租房呢要是来得早的话还是挺便宜的，就是说10月份、11月份来租房子呢还是挺便宜的，一般2房啊在1000就可以租下来，但是这个时候呢12月份来再租的话，2房以上啊都得2000多块钱。朋友们，你们说现在还敢不敢在防城港买新房？这个新房啊，我觉得是跟这个全国的房价是一块涨一块跌的。都说这个防城港的将来发展是很好的，但是现在看这个房价来说呢，真的不敢说这个房价将来是涨还是跌。防城港这个地方呢，冬天啊是暖冬，而且这边空气好，水好，所以引来不少的那个候鸟老人过来旅居，还有过冬。这个地方呢，我待了接近2个月，感觉还是挺不错的，挺适合这个旅居的。大本子呢？大本子给人留下，这个得给他们留下啊，咱这个驾驶证，把驾驶证拿出来，行车证也得给他留下。行车证给他留下哈。好，这个都挺新的。好了，这个也卸下来，这个不大好弄啊。还有一把伞。好了。好了，今天呢，我就去把这个车呀送去过户，然后这个车呢就不属于我了。昨天收拾了一些，然后今天呢东西就不算多了，收拾完了都拿下去了。然后我现在呢就开车往那边走，这个还多少有点伤感啊，毕竟是陪了我12年啊。我这个当时呢，孩子还很小，10几岁的时候，经常用这个车呢接送孩子，然后呢，这个车说实话就是我开的多，我老公呢他不大在家，经常出差，所以说我对他还是有一定的感情的。这说要把它卖了，我还真是挺难受的。但是呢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吧，不能这么伤感哈。去年自驾游还开它去了这个四川九寨沟，一路开着非常好，我感觉我开这个车非常溜导哈，非常顺手。这12年磨合的也都非常非常的这个熟悉了。好了，话不多说了，这就出发了。
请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4公里。违例处有压线和违法拍照，请小心变道，此处产生的罚单较多。130米后，在道路尽头左转。到了。在道路尽头左转，随后100米右转。我们到了，一路有你，多幸运！到了啊！下去还有一些尾款没收，收了尾款，然后就去办过户手续。然后这个车呢，正式就不属于我了。验完车之后吧，这不得就回去就是给你转钱嘛。就是验车的时候吧，是就能看出是有没有违章。这不是验完车回去之后吧，哈，就给你转钱。啊，是这样。你得排着队，还有持小车证，还有人家是拿流水。过来先验车，前面是机动车查验入口。前面这2辆车看也都是卖的。这个验完了车，然后再过户。这个验车呢，也就是看看这车有没有什么问题。是打不出这个流水的，这不稍微等，你看不看？你看不看？哈，是哪个老婆？你看不看？他的手里边含一个大本，含一个是流水纸，必须得打出这个流水来。这个流水就是管的什么东西啊？如果说是有违章，这一个什么，或者是贷款，或者是有往这个是纠纷啦，还有抵押，都打不出流水来啊。这是第一道手续，是必须得打完流水之后才能验车。然后哈，就还是大姐给你做上。再就是还是验人，是验完人之后吧，再就还是光等核档。他这个意思就是说，验完车还是验完人之后才得上传这个实说去，还是保安得验完之后说是没有问题，直接得传这个车管所来就可以过户了。这一个程序就得是1个半小时。得1个半小时呢。你像现在得审车都得是审车，现在是不是都得排到？就我喝完档，就我打出来这个小车证了，是不是就得1个多小时吧？这都是属于正规手续，不是说等一验完车之后就过完户了，不是。它都得有个流程，得上传车管所。好的。公安亲自验车。这就是我这选排上队了。这就是还是证明吧，就是过到过户上了。进到这个棚子里了。这也是个地办的，我有家是地办的。跟检车似的，比检车还要仔细，比检车还要仔细。哎，我这边锁了，等一下啊。好了。架子号。它这个发动机，对，这发动机是很好的，老福特这多少年这个技术了。验完车了，我们就开始办手续了。手续都办完了，然后我现在开始去收钱。好啦，我的爱车现在已经不属于我了。我真的有点伤感呐！再见了，我的大灰灰。对，你们自己安个卡就行，是吧？这个你们拿着吧。钥匙正式交给你了啊！这个车正式的不属于我了。对，我拍个视频记录一下。
哎，我再跟我的车说再见吧。这回我真的要走了。来，哎，走了。再见。这个所有的交接手续啊都办完了，大约用了不到1个小时就办完了。车虽然卖了哈，但是我的心情，看着我的车吧，真是怎么说，我真的反正是还是有感情的哈，我这眼泪吧就止不住。好了，就这样吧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是个好日子啊！这个新车到了，我现在就要去提新车啊。这个新的车牌昨天呢就寄到家里了，这就去提新车，然后到那个地方让他们把我这个新的车牌呢，给我安上，然后我就可以开新车了。哇，今天也是很热啊，今天好像是32度啊。再热的天儿也挡不住啊，也挡不住我喜悦的心情。再热的天儿也挡不住我提车的脚步啊。大麦茶，这个什么是？红花茶。到了啊！工作人员去办理手续，先喝点水啊，太热了天儿。酸甜。马上就去办手续啊！把这车牌子2个啊，2个。肯定2个，前后嘛。我想怎么这2个？这个大本是抵押的，因为我们是贷款。这个要是丢了的话，就用它配钥匙就行。这把丢了配钥匙的话，就是刚配钥匙，系统不用换，是钥匙。临时牌咱用不上了。这个是咱的行车证和大本，这都是你行车证和身份证。我一步一步给你来，到时候你再放就行。然后这是咱的发票。这是咱的抵扣联，用不上了。这是2本说明书。3本，它这一本是那个电池的，然后这个的话是一次性认证书和随车清单，证明咱这个车的话是国立排放标准车型。这个是你合格证的复印件，到时候我都复印了，我给你的一份，复印件。然后在这边的话，就是一个结算的明细单，主要是您交款的一个明细，贷款额的审批。然后这是咱当时交款的明细，然后当时刘姐签的字。那么在这个的话是咱的购置税的发票，因为都是网上买的嘛，电子版的，所以说直接给你一份电子版就行。然后给您交接完了哈，这就是我们的了，这是我的新车啦。看看里边，哎呀，快点把车窗都打开，车门都打开。哎，味儿有点大，都打开。拿到新车的钥匙了啊！这是抽奖抽的啊，抽了一个这个储物盒。看这有一个喜猪猪啊，在报喜了。再仔细看一遍，出了这个门人家就不管了，就不负责了。再检查一遍。
哪儿不明白的一定要问啊，问明白了他。这有个机关，按哪一个？按这个。哎呀，真紧，不敢使劲扳，万一扳坏了呢？得晃荡一下哈。好的，好的。好嘞。拉这个啊，拉这个就能拉上去哈。这个放倒怎么放？在这儿。好的，好的。踩住刹车一键启动。然后按键这个是一键启动，直接启动起来了。然后它这个屏幕亮起来之后，就是启动了。然后它这个指针转一圈的话，就是启动了。那么在基本的功能来说的话，那么大灯的话，在这个位置都是 auto 给打到自动上。制冷和温度调节温度的。吹前挡，空调的开关。空调开关是这个啊？对，这后边的。这是后面那个的。然后这是玻璃丝，这个反光镜的加热和后排的这个玻璃的那个玻璃的加热。开关空调的关。这是后边的。刚才那个是前边的空调，对。然后这是 PM2.5 内外循环。那我现在每天都要开这个内外循环是吗？不需要，你想用的话就内外循环，根据你个人开的习惯。因为这个车现在是新车有味儿啊。那你就开外循环，关了就行。对。然后这边是那边的座椅加热通风。我刚才问一下，就说空调这是开关，那这个你刚才不是也说是空调开关吗？这是后边的。这是后边的空调。好了，空调开关。然后这个这个是调风速，调风速的啊。对。那个用小月这个温度多少度也可以说吧？可以。这下边就是 USB 接口和一些接口的地方，充电的地方。充手机的。对，然后这个的话就操作这边就是正常那个手机，跟手机一样，操作这边点就行。然后它是有一个 breathe 的一个驻车这一块，你挂 D 档之后，它车是往前走的吧？你把这个 hold 摁开之后，你现在把车打开，它还 D 档它就不走了，你踩油门自动解除。然后往后挂 P 档、倒档就可以了。然后手刹的话，它是一体的，就是你拉到 P 档之后，它手刹是自动拉起来了。你不用拉手刹。对，你挂到 D 档的时候自动拉起来的。然后这是开的后的，然后需要踩下油门才能解除。对。然后这边有3种驾驶模式：运动模式、标准模式和节油模式。这就是储物格了。里面还有个这种刚才说那种，这种插头转换线头的。可以了。好嘞，谢谢。但是我上车了啊，开了啊，得先加油。谢谢你了啊。没事，客气了。行了。接入就是到时候你锁车的时候按这个就锁上了，钥匙在上面这个锁，然后开这么开。我锁车摁哪一个？摁这儿。对，锁车摁这个。谢谢啊。好了，不好卖点哈。好嘞。再见。有问题微信问我就行。好嘞。我先把车打开了啊。一点声音也没有啊。我先把这个座椅啊调高一点，车有点高，我必须要这个视线哈要高一点。请走最右侧车道，150米后靠右。先去加油。转专用道。冷静开个新车吧，尤其是变了 SUV 了，原来是轿车，现在是 SUV。就感觉这个视野啊和视线啊，这个各方面呢都不太适应。先去加油，加满油，看看这一箱油能跑多少公里啊？这油箱在哪儿？左边还是右边？应该是右边吧。8块5毛2，现在已经是400多块钱了。它实际的要比你那个标注的大。它标注的是到一定已经是55升了，60升。原来还有点。原来还有一点。这505块8。好了，加完油了，现在是加了60升啊，看看能跑多少公里这一箱油。走喽，回家啦。慢点啊！嗨，大家好，现在是早上7点10分啊，我们现在要进城，
今天要领我婆婆去看病，这个几天前就已经约好了。刚才在地下室里边，灯光特别暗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已经出发了。这个每次啊陪老人去看病啊，无论是婆婆还是公公，都在我们2个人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啊医院这个根本就不好停车，我们必须一个人开车，另一个人呢先领着老人进去，这个人呢就找车位。有很多时候呢，医院的车位根本就不够，我们就得停到医院的外面。等找着车位，把车停好了，半个小时也过去了。所以说呢，必须2个人。然后呢，看完病呢，还得提前去开车，因为老人都走不动嘛。再把老人接上。领我婆婆去看病，我公公在家里一个人还不放心。那这样呢，我小叔子就是老李他弟弟，就得在家看着老人。这样呢，每次带我婆婆看病啊，都得需要3个人，因为我公公啊，他呢不能自理，雇人呢我们也不放心，所以说必须要自己家的孩子、自己家的人才放心。我现在愁的是我们将来怎么办？这现在家里孩子还多，然后我们还感觉这个人手还不够，因为每个人都有工作呀。每次领老人去看病都得要请假的，包括我小叔子他也要请假。不说远的吧，19年我婆婆手术这个住院，我这老李也请的假。那时候还可以，我经常去送饭哈，因为那时候没有疫情，我可以送饭。2020年这个疫情开始了，我婆婆又手术了，又住院了18天。老李说这个18天真的很难熬啊，确实很难熬，不让出不让进，就在里边，像我们探视都不让探视的啊。陪床18天，那不是1天2天的事，也是请假。那时候正好出国回来休假。那时候正好出国回来休假呀。对，我这忘了，但是19年呢是请假的，对吧？今天老李是请假的。周6周天大夫看病是没有好大夫啊，最好别赶到周6周天，老人出来一趟也不容易，就预约的好大夫。所以说这个平常工作日呢，只要是去就得请假。所以说我真是有点愁我们老了怎么办。我们现在就1个孩子，而且将来孩子要结婚了，2个小两口，4个老人这怎么办吧？你说将来真是挺愁人的。现在是7点10来分哈，要赶到市里的话得接近1个小时。我们预约的是早上10点的号，这个预约挂号得提前半个小时到那儿挂号，过了半小时这个号就白预约了，所以说要尽早的去。哎呀，这个早上呢又怕压车，所以说赶早啊。哇，慢点，看着堵上了啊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！才7点10来分儿。哎呀，堵上了。哎呀，这千万别有什么事儿啊！这好不容易请假了，耽误事儿啊。从那边往这边来的还行哈，这个看样进城的人很多啊。就这段700多米，红色的。700多米。700多米啊，没有10分钟过不去。这只是刚刚开始啊，这一出门就开始压车。火车北站这边的车流量压力是比较大的，南向北的方向呢，现在是跨海大桥到火车北站这个位置，车辆是通行缓慢的。哎呀，
山东路上。火车北站正好是咱路过的。还有好的，以上就是这一时段的路况信息，主持人。好的，谢谢我们指挥中心警官的介绍。那在这儿呢，也再次提示大家，刚才提到的这些路段呢，咱们都留意一点。出事故了，4车相撞，哎呦天！现在这个大车我也觉得哈，哎呀，太能抢了。这个大车撞了3辆车，慢点啊！总算开了，不怕到前面再出现什么问题。车越多越抢，越容易出事儿。刚才听交通广播这个路况，一会儿环完路还堵呢。慢点上哈。哎，走了啊，就到了市区了啊。前面又开始堵，请保持主路直行。今天早上哈，这个堵了好多次啊，叫历尽千辛万苦。还没到呢。还没到呢，早嘞。医院门口肯定还是。我估计半小时到不了。这边风景是很美呀，这个是青岛市最贵的商场。海信广场里边全是奢侈品。这个医院生意好，天天人满为患。这都主动来送钱呢。哎呀，终于到了啊！我们从家里算啊，到这儿医院2个多小时啊。刚才那门口还不让我们进，得从前面掉头再重新往回走。就点这个。这样，我把车停下，你扶咱妈先下去，我找车位。行啊，你都一套。好。就这就行。好，慢点啊。到处是车呀，真不好停啊！到处这车都满满的。哎呀，这个医院呢，现在啊车满为患呐，现在被堵到这里面了，出也出不去，往前走也不行啊，这怎么办呢？到处是车呀。现在把车停到这个过道上了。人不能下车，因为我把几辆车都挡着了。所以人家要走的话，我就得挪车。所以啊，实在没地方停车。我觉得我现在要往外走，可能都很困难。真是，我先停到这儿吧，等一等吧。现在这个车呀，都把过道给挡上了。这要是说一个人带着老人来看病，光这车就得停很久啊。我把电话放在这儿。我随时过来开车给让路，但是我必须要先下车了。到处是车呀，这车还不断的往里进。在外科，这人真多呀。人等着呢。我把妈叫过来，你先坐着，我在这边。好。先做血管外的，完了这个再做这个疼痛科的。挂了2个号哈。好。老李领着我妈进去了。哎呀，我要进人家不让啊，说一个人护理就可以了，不让进，我在这等着吧，等他们出来。刚刚人家给我打电话了，让我赶紧的把车挪开，人家要走了。看我的车已经挡着人家的车了，人家要走了，给我打电话了。那个车走了，我要往后倒进去，又来个车抢车位了啊！我看我这车能不能倒进去啊？刚才那个车有点小，我这个车有点大。最好是我能倒进去，然后我就可以放心下车了。
跟老李一块儿下去照顾老人呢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看完了？看了吗？看完了，可能要住院。是吗？人大夫建议他住院，给他打上吊瓶打针。他说骨质疏松了，老年性的，住院打上吊针缓解一下。同时呢可以做些心率的检查。行，那准备住院还是怎么着？这不回家商量商量吗？看怎么弄。行。